哎呦！还要再给你走太远。嗯，哎呦，哦，滚！这个爷爷，可以看一下他的位置。哎呦！哇，这样很开心。对。还用便便呢。嗯。嗯。他已经埋起来了，这样找不到。嗯。这边是，看这边是马街对面的麦当劳，啊，对，就是这里，很近的，对啊，他印的很好，对，然后你说，你可以请他说出那种就是要雾面的画感觉比较好，不要光面，然后对，然后再去那个表光面，在那个你知道表光面在哪里吗？可以养白。有间丽阳表光面店的更近，它就在对那个光复二分之正对面。哎呦，啊也是母的。其实你都知道，就是米糕也是母的。这家讲话。哎呦，可以。哎呦！哎呦！哎，米娜米。哎呦！哎呦！累了。哦，你刚才没有在米糕玩。好棒啊！